台语字真趣味，乡亲啊，闹开台语安尼写，毋是安尼写哦。这字伫咧台语念漏，像讲漏水、漏电、漏水、刷漏啊、油漏啊，还佫有漏屑。守口如瓶，台语讲嘴捌袂漏屑。啊，若雪上加霜，台语讲厝漏佫拄着落雨。回头继续讲闹开，难堪、出糗、出洋相、失体面，台语讲闹开。我要行去伫台顶领奖，煞行到跋跋道，有够闹开。伊迄个人真爱面子，你当正人的面甲闹开，恐惊会甲你扣分。学校的老教授，互诈骗集团骗真侪钱，伊讲这是闹开台，拢点点唔敢讲。过来，丑态毕露，出尽洋相，台语讲闹开部真典。伊的酒品真歹。一啉酒醉，就乌白花、乌白闹、乌白讲话，闹开部真典。啊，若互相吐槽，讲出着对方的欠点甲错误，了后做伙检讨、做伙改正、做伙进步，讲这叫做互相闹开求进步。今仔日的台语字闹开，实在真趣味。